耶、yeah, ！今天来耶，开箱上次没有开到的台中捷运。然后这边是文心森林公园站。文心公园。嗯。啊，它后面是它标的物。然后今天多了很多人。你要介绍一下你叫什么？我是 Kevin。Kevin。然后还有一些家人们。耶、yeah。嗨。耶。好了，出发了。出发 ，Go。台中捷运绿线目前共有18站，我们这次是从文心森林公园站出发，也恰巧搭上了台中捷运试营运期间。捷运不能吃东西啊，记得。台中捷运为避免邻近居民受到噪音影响，捷运整段有全罩式隔音墙，行车采无人驾驶，搭配上全罩的隔音墙，有一种时光隧道的神秘感，自身也仿佛进入了电影中未来世界的感觉。只是相对于台北捷运能清楚看到窗外景色，还真是有点小不习惯呢。我们决定先搭到总站，那边有 Costco 大卖场，打算先来去吃个中餐。从高铁台中站起站搭到北屯总站，全程花费约 35.5 分钟，各站行车时间平均约1分到2分左右。看来是旧社到新松竹，大概花了2分半。出站。耶，出来了。周董，先来 Costco 逛一下。来，跟周董机长一下。嗯。前往那个下一个站。耶、yeah. ，Go， Let go。到台中高铁站起站，我们的新屋驿站，平常搭高铁转台铁的地方。要不要讲一下你们感受？今天搭台中捷运的感觉，感受是什么？开心。你呢？今天搭捷运的感觉是什么？感觉很好玩。好、哦，你不是要入境，你们先要多讲一点话、啊。你要当明星的耶，好棒哦！我好想捷运初体验耶，你都没有搭过捷运呢。那我没有搭过啊，我确实没有搭过啊。你的第一次来这边不是吗？对啊。
锁在那边。我爸妈还没搭过高铁，然后他们两个已经搭过高铁。休息中，大概坐了很久一段时间，脚有点酸。耶，不用钱的按摩椅。超多乌龟。有点中国风。我嘴巴吃的是小鱼吧。是吗？一点点爽。他们刚有一个河道，我们有河道刚刚走出来，排队，出征喽！你要靠近他就跑掉，全部游走。耶、yeah, ！今天我们做完了台中捷运一日游，那我们从起站就是这边台中文心站，那我们去了终点站北屯总站去吃 Costco 的鸡肉卷，然后有去乌日高铁站，那边是蛮方便的，有三铁共购。觉得捷运里面的空间也蛮舒服的，就这样子。抱歉了，凯文。今天搭捷运好不好玩？好玩。那来讲，觉得怎么样？感觉很有趣。很有趣啊！然后你耶，你弟耶？什么？觉得搭捷运好不好玩？好玩呢。还有没有很快？是？很快。很快。那还有什么想法？印象最深刻的。下一次可以再来玩。我希望下一次可以。可以啊，下次可以。他跑很快啊。今天搭台中捷运的感想是觉得，捷运设立的地点没有很优，可是对附近住的居民有可能来讲，他们会比较有需求的时候会喜欢方便。只是地点，我觉得希望可以未来可以越来越好，因为这样子跟搭公车比较起来的话，我是觉得台中的公车比较方便。你想到